有天光头强驾驶飞机来到森林准备伐木，但是却被熊二发现。熊二话不说直接撕坏了机壳，顺便还把光头强的午餐给吃了。但是光头强也不是开玩笑的，凭借着胶带就修好了飞机，还稳稳地开回了家跟老婆吃饭。这是真的吗？为了验证这个留言，留言小队直接买了架飞机，同时他们还请到了一位专业的飞行员进行试飞。驾驶员试飞后表示飞机性能 very good， 但是接下来要进行的就是对飞机的破坏。因为留言小组去请熊二的时候，熊二不给面子，表示下次一定，所以他们只能让凯莉戴上自制的金刚狼手套，直接对飞机进行一番撕扯。最后飞机的外壳因为凯莉的撕扯变得破烂不堪。飞行员如果是驾驶这样破烂的飞机进行飞行，那么只有死路一条。不过接下来他们要进行的就是对这一架飞机的修补。为了最好的保持飞机的空气动力学特征，他们在对飞机进行了一番竖直的胶带修补以后，还在水平方向用胶带再一次进行修补，最后让飞机彻底被修复好了。但是这样用胶带缠好的飞机到底能不能飞行呢？飞行员有些忐忑地进入到了飞机当中，表示还是先在地面上试试看。在测试以后发现飞机的功能似乎能够很好的运行，于是飞行员直接驾驶着这一架用胶带缠好的飞机开始了飞行。很快飞机就再一次上天。这一架飞机虽然是用胶带缠好的，但是却并没有给飞机丢脸，在天空中依旧能够做到像正常飞机一样的动作，甚至是特技飞行也不在话下，这让所有人都感到惊叹不已。最后这一架飞机还能平稳着陆。如此看来，用胶带维修飞机的留言似乎真的能够做到。但是用胶带维修飞机没有问题，用胶带直接制作一架飞机又是否能够做到呢？托瑞他们瞬间就有了这样的一个疯狂的想法，于是直接保留飞机的骨架与内部的动力装置，将飞机的外皮全部拆除，然后用胶带将外皮代替，最后就制作成了一架疯狂的胶带飞机。在飞机行驶之前，他们首先带着这一架飞机进行了风洞实验。经过测试以后，他们发现这一架胶带飞机的确能够做到抵抗飞机的风力，所以他们也带着这一架胶带飞机来到了跑道上，准备起飞。试飞员驾驶着胶带飞机在跑道上来回转了2圈，检查到飞机的所有功能都完好以后，开始了胶带飞机的第一次飞行。不过这一次飞行因为外界的风有点大，所以飞机并没有办法飞得很高，速度也有点慢，但是这一架胶带飞机也成功飞了起来，并且成功降落。我是但丁，我们下期见。